声势轰轰烈烈的美国大而美法案修订版，近日终于在美国国会参议院以51票赞成和50票反对的表决结果得到通过。副总统 DJ 万斯投下了关键一票。这份税收与支出法案从提出开始就引发了重重争议，甚至成为马克思与川普的翻脸导火索。有人说大而美法案是劫富济贫，又有人说这份法案能够真正激活美国的发展潜能。那么这其中到底谁说的对呢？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新法案究竟大在哪儿，又究竟美在哪儿。首先我们可以确定的是，大而美法案的争议从本质上来看，就是美国对未来几年发展路径的抉择，甚至从某种程度上讲，就是一种国家意志上的左右之争。其在许多政策上就是川普保守政策的延续，例如在边境安全部分要拨出700亿美元来提升美国的边境执法能力，并设立专门机构，每年最多遣返100万非法移民。相关措施早在上一轮总统竞选时就已经是民主党与共和党的争论议题。这个分裂前提也是大而美法案引发争议的先决条件。事实上，近几年来，美国政坛时常提到一个政治名词，就是两个美国，像是自由派美国与保守派美国的对立，精英团体与大众的对立，都是两个美国现象的体现。而这种分裂聚焦到大而美法案上，所关注的无非就是哪些地方增加了预算，哪些地方又削减了预算。我们首先来看开支增加的3大主力。大而美法案开支增加主要集中在3个领域，呈现出鲜明的受益群体特征。第一是在军费方面，额外拨款1500亿美元，增加开支用于提升军事装备和作战能力，预计将为军工企业带来大量订单，收益群体主要是军工复合体。边境安全开支也显著提升，700亿美元拨款中有465亿美元用于继续建造边境围栏，50亿美元用于改善美国海关与边境保卫局设施，剩余的将近200亿美元则被用在了边境巡逻强度提升、边境监控系统升级以及边境检查技术设备的换装上。这些措施在客观上加强了美国的边境管控与建设，相关的安保企业和建筑公司也将从中获利。企业和富人的减税规模也堪称巨大，未来10年内计划减税4万亿美元。企业税率稳定和多项税收减免政策让企业和高收入群体受益，刺激企业投资和富人财富积累。此外，法案还提出将联邦债务上限再提高5万亿美元，等于是进一步为联邦政府的手脚松绑。而开支有增就有减，大而美法案也制造了开支削减的3大重灾区，冲击了医疗补助、食品援助和绿色补贴领域。医疗补助领域削减近1万亿美元资金，提高了参保人的领取门槛和标准，这使得低收入和弱势群体获取医疗保障更加困难。食品援助将获取食物援助时，美国公民年龄要求从54岁提升至64岁，预计未来10年可削减2300亿美元资金，这对于年龄偏大的中低收入老年群体显然不是一个好消息。之前的种种绿色补贴也被取消或压缩，建设清洁能源设施和购买新能源汽车项目失去的税收减免，对于想要在美国大力推动电动车普及的特斯拉而言，显然并非好事。也难怪马斯克对此相当不满，新能源企业和环保组织利益必然会因为新法案受损。同时，地方政府在这些领域承担的压力增大，需要自行填补部分资金缺口。当然，川普政府推行这些财政增减工作，其实也有其背后的底层逻辑在，也未必就是想专门针对谁。该法案首先强调的就是经济刺激优先于财政健康。大而美法案对2017年减税政策进行了永久化延续，这一举措旨在优先刺激经济，而非着重考虑财政健康。2017年的减税政策降低了企业和个人所得税，客观上有助于激发企业的投资热情和富人的消费活力。此法案延续这一政策，进一步稳定了企业的税收预期，为企业扩大生产、增加投资提供了有力支持。对于企业而言，较低的税率意味着更多的利润空间，促使他们加大在研发、设备更新等方面的投入，从而提升企业的竞争力和创新能力。对于富人来说，减税直接增加了他们的可支配收入，有利于财富的进一步积累。然而，独立机构对这一做法发出了赤字增加的预计，
美国参议院版本的大而美法案预计将在未来10年使美国的债务增加约3.3万亿美元，这可能会给美国的财政状况带来巨大压力。尽管白宫发布的经济分析报告显示，法案将通过促进经济增长和增加关税收入来抵消减税成本，但这种乐观预期与独立机构的评估存在明显分歧。总的来看，川普政府就是在经济刺激和财政健康之间选择了前者。而法案中医疗补助门槛提高、食品援助年龄限制上调等措施，则体现了川普政府减少政府责任的保守主义倾向。提高医疗补助门槛意味着更多低收入和弱势群体将难以获得医疗保障，政府在医疗保障方面的支出相应减少。上调食品援助年龄限制，则使得部分中低收入老年群体失去了获取食物援助的资格，减轻了政府在食品援助方面的负担。上述的这些做法实际上是将原本由政府承担的社会福利成本转嫁给了社会和个人。民主党对这一政策提出了劫贫济富的批评，因为法案在削减社会福利的同时，却为企业和富人提供了大规模的减税优惠，使得贫富差距进一步扩大。而从预估数据上看，在未来10年中，收入处于最低层1/5的美国人，其年均税后收入将下降约2.3%，而收入处于最上层的美国人，年均税后收入将增长约2.3%。至于强化国防、新增军费、更新无人作战系统，投入1500亿美元用于自杀式无人机和无人舰艇等尖锐装备研发采购的做法，虽然客观上为军工企业带来了巨大的商业机会，但也是美国历届政府与军工复合体进行利益绑定的传统做法。至于马斯克们的反对，与之相比就显得没那么重要。大而美法案的通过，让马斯克等企业家强烈反对，这背后的商业利益与政治诉求的双重受挫。法案取消了电动车补贴，对特斯拉造成巨大的直接损失。摩根大通预测，这将使得特斯拉每年损失约12亿美元。补贴的取消也会提高电动车的购买成本，降低消费者的购买意愿，进而影响特斯拉的销售和市场份额。马斯克甚至希望成立新党，用新美国党的下场来表达其在政治影响力方面的诉求。总而言之，大而美法案让美国的富人、军工与传统能源等利益群体迎来了一场共赢局。对于富人而言，遗产税与赠与税门槛大幅提高，富豪传承资产的压力得到减轻，不必总是去精心布局基金会。从这个层面来看，马斯克似乎也没有全亏。况且新能源产业未来预期打折，传统能源行业自然也就受益了。法案削减了清洁能源补贴，维持化石能源企业的税收优惠，政策重心明显向传统能源倾斜，这使得页岩油开采成本下降，埃克森美孚、雪佛龙等传统能源巨头的盈利空间可能会进一步扩大。此外，企业税率稳定，对苹果、谷歌等低赋税科技巨头也有间接收益。法案永久延长了21%的企业税率，豁免了小时加班费税收，还允许车贷利息抵扣，稳定了这些企业的税负，也有助于改善现金流。至于上述的种种做法，究竟是美国再一次伟大的转机，还是进一步加剧两个美国的推手，就只能交给时间来回答了。对此大家又是怎么看的呢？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